本院委员将会征赎金权杨玉新等，鉴于代理孕母法制化从民国93年公民会议讨论至今全无下文，而国内仍有超过5000到1万对夫妻因子宫病变而难以透过自己的身体怀孕，也没有丰厚资金前往国外寻求代孕，导致许多台面下代孕案件不断出现，也产生严重纠纷。 政府应在情况泛滥到不可收拾前，积极立法进行高度管理，以保障不孕夫妻、胎儿与代孕者三方权益。故本席建请卫生福利部尽速针对人工生殖法提出修法，有限度地开放代理孕母，并以高度管理严格执行的方式来保障不孕夫妻、胎儿与代孕者的权益，是否有当敬请公决。 本院委员将会征。